按年龄层把个人生命周期分为六个阶段。一、探索期。每个人未来的财务状况并不只是从步入社会开始第一份工作领取第一份收入开始，而应从学生时代，尤其是大学时代开始准备。学生时代要为将来的财务自由做好专业上与知识上的准备。无论所学专业如何，都应学习掌握一些基本的理财知识，适当参与尝试进行一些投资操作，或通过勤工俭学、科研开发等活动来获得的一定的收入。在大学时代应培养良好的理财习惯，如财务记账、购买保险、基金定投、量入为出等。良好的理财习惯将使自己在今后的理财活动中受益无穷。二、建立期。自完成失业开始工作并领取第一份报酬开始，真正意义上的个人理财生涯才开始。这个时期由于刚工作，收入基数较低，还没有足够的资金与经验从事投资，无法获得投资性收入。单身创业时代是个人财务的建立与形成期。这一时期有很多理财目标，主要是筹备结婚、买房买车、继续教育支出等。如不科学规划，很容易形成入不敷出的窘境。因此必须加强现金流管理，合理安排日常收支，适当节约资金进行适度金融投资，如股票、基金、外汇、期货投资。一方面积累投资经验，另一方面利用年轻人风险承受能力较强的特征，博取较高的投资回报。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 News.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